我们看这题目，设 P 点坐标是 21, 两直线 L1, 方程式为 5x-3y 减22等于 0,L2, 方程式为 5x-3y 加2等于 0, 求以 L1 及 L2 为渐进线且过 P 点之双曲线方程式。好，那么在这里呢，我们可以假设这方程式为这是两渐进线等号左边这相乘，也就是 5x-3y 减22去乘以 5x-3y 加2，这相乘等于定值 k。 那么这时候呢，这双曲线过 P 点，那么我们以 P 点坐标代入，所以呢这时候我们以这 P 点坐标是21代入得，那么这是5乘以2，这是10，减掉3乘以1，这是 3， 再减掉22，去乘以5乘以2，这是10，然后加上3乘以1，这是3，然后加2，这是等于 K。 所以经过计算，我们算出这 K 是等于负225，所以呢我们带回这里，那么我们就算出这答案为 5x 减 3y 减22乘以 5x 加 3y 加2，这等于负225。这个答案